聪明的山猫。山猫，因为我比赛泡汤了，怎么办呢？别担心，吉米，游戏可以重新开始的。重要的是你没有受伤。谢谢山猫。哎呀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山猫，我好怕！世界变黑了，是显示器关掉了。难怪会停电呢。没错，就是这个插座进水了才会停电的。他们肯定吓坏了。现在把电源换掉。好了，有电了。吉米，来电了！怎么回事啊？重新回到出发点了。是因为又来电了，所以要重新开始哦。这是怎么搞的？本来就快赢了比赛的，现在又回到了出发点了。牛博士，怎么能这样呢？我们已经赢了，为什么要断电，毁了刚才的比赛？古里，我知道刚才你们快赢了，但我也不是故意要断电的。重新比一次不好吗？正好，重新比一次吧，我很有信心的。你们用这种卑鄙的手段，本来就是无效的，无效的，重新来。吉米，不是我说大话，比赛嘛，不管用什么手段，我都能赢。这是什么破比赛啊！我不干，我们已经赢了，赢了。这怎么办才好啊？可以玩别的游戏决定胜负吧？还有别的游戏吗？是的，这个是找珍珠，谁先找到谁就是胜利者，并且能拥有那颗珍珠作为奖品。珍珠吗？哇，非常珍贵的奖品啊！这个比赛我们会赢的。好，你们都同意了。不过这个游戏很危险，有可能会受伤呢。你就放心吧，我就是喜欢危险的游戏呀，我不怕。好，那游戏开始。什么呀？这是无人岛啊！让我们去哪儿找珍珠啊？别抱怨了，这是游戏嘛，都让你们知道了，那还比什么？古里，你知道珍珠在哪儿吗？那当然，我们肯定会先找到珍珠的。快来，跟我来，辛克！古里太厉害了，连珍珠在哪儿都知道了。古里，这样的山里会有珍珠吗？别说话，跟来就是了。珍珠当然是藏在深山里。山猫，珍珠真的在深山里吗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古里知道吧。山猫，珍珠应该在海里吧？那么宽阔的海里，怎么找得到珍珠呢？看古里这么自信，应该是知道的。到底在哪儿啊？别急，肯定不会那么容易找到的。古里，你说珍珠会不会在那种叫龙的动物嘴里呢？就是那种可怕的龙。哎呦！笨蛋！龙含着的那叫如意珠，不是珍珠。那你用不着打我吧？我只是担心。辛克每天都被打，还和古里在一起，那才跟朋友嘛。在山上吃汉堡，别有一番风味啊！吉米呀，是蛇！是吉米的尖叫声。吉米，好恶心的
蛇！抓到了！这么好吃的蛇干嘛扔了呀？真恶心呐！你们在这儿干什么？我来找珍珠啊！你们知道珍珠在山上才来的吗？当然了，珍珠就在深山里。呀，姑娘，看来珍珠在山上是真的。你不知道的事情还多着呢。只要我们现在谁找到珍珠，谁就是胜利者。难得吃到一次蛇肉的，感觉浑身是劲儿啊！我肯定第一个找到珍珠。竟然野生的都敢吃，你太可恶了！我不想跟你说话了。吉米，山猫本来就爱吃蛇呀。那也很恶心。小虎！你刚才不是说不和我说话了吗？这很危险，管它什么珍珠，我们还是下山吧。肯定是守珍珠的老虎。山猫，不要找珍珠了，我们下山吧。别怕，想得到贵重的珍珠哪有那么容易？你不害怕吗？能不害怕吗？难道你不怕吗？那为什么还要打我？那是因为打你可以壮壮胆子。什么？你去哪儿啊？笨蛋，你快溜吧！珍珠怎么办？可怕的老虎！吉米，快逃啊！我的妈呀！我的妈呀！卡住了！老虎被卡在树上了。哇哦！山猫没事吧？山猫真是足智多谋啊！只不过是一只老虎，有什么可怕的？哎，姑娘，你要做什么？这样的家伙。哇哦，姑娘，你不怕老虎吗？居然敢打它！如果我怕这种破老虎，我就不会来山上了。哇，姑娘太了不起了！快来打姑娘！胆子怎么都这么小啊？这破老虎有什么可怕的？跑什么？妈呀！救命啊！哎呀！好险呐！幸好悬崖下有水，才得救了。山猫，快上来！哎呀，去哪儿找珍珠啊？真是的，还是放弃算了。怎么能放弃呢？要找到珍珠！这回去海上找找，应该能找到。